盘点那些男人之间的默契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妈，好，买5、7、行8、我8度1北。大哥，上次2个月让我约出来了。你现在方不方便？你给我找点钱呗。行那你给我找回来呗。行，欢迎我爸。필상 모두 전전수 당고되어 공방을 모두가 讲什么鸟语？我想一点아세이 보라 我叫你名字。 복지가 막아 거순도喂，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，时间只不过。可以。喂，老婆，喂，老公，你在哪儿呢？吃饭呢？和谁呀？哎，找找好，找找。我在商场逛街呢，我看上了一个包，你给我转8000块钱好吧？那不用，我不要表。我不是买给你的，买给我自己的。喂，喂，我卡住了吗？怎么回事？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哦嗨看什么呢？在看什么啊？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谁啊？哎，老同学。谁啊？哎，以前同事。哎，吃，趁热吃啊。Two up in the morning, pop a shots for a living at a barrel, go small below trial, every middle roadway, and your nigga no fail when they hit it every time. 哎呦我的妈！干了一天的活，太累了。快点去。走。第2天，哎，累。快点去。走。第3天，走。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。老板，你家能修手机吗？能修，拿来我看看。就这个。能修，那得多长时间能修好啊？这可说不好。有没有办法能快点修好？能秒修就是贵点。太贵了，别修了。修。好嘞。2000，现金还是刷卡？刷卡。像春天的花一样。电话。
喂，阳光明媚吗？正常。万里无云那么傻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现在给你录音，你知道吗？怎么事儿？你知道曹云结义吗？我知道啊，谁告你的？万贤告我的。你说曹云结义几个糖？ 88884个蛋儿。你会？我吃。